朋友们，大家好啊！今天是2025年的3月12号，星期三啊。那么很久没有聊聊移民的生活了啊，闲聊啊，一直聊的都是投资理财。那么昨天呢，我发的这个视频呢，基本我也讲了这段时间的投资理财的这个分析啊，所以今天呢就不聊股市啊，也不聊这个投资理财。今天就闲聊一下我这段时间在欧洲啊，在西班牙的移民的生活啊。有个网友呢，他叫我聊一下这个王志安的事情啊。对不起啊，这个我说一下，就我不想聊这个王志安的事情。因为啊，这个王志安呢，他这个事情啊，我知道，我也看到了，对吧？网上铺天盖地都有。要说我不知道这个事情，肯定是骗人。然后呢，这个网友也一直给我留言啊，所以我特地就讲一句，我不想聊这个事情。因为这个王志安呢，他这个事情肯定啊，他们之间是一个悲伤的故事了，对吧？就肯定不是什么好的故事了。我做这个油管啊，我录这个视频。我凭我自己的能力啊，就我录的不好，频道做的也不好，那也是我自己没本事，对吧？所以就是我也不想去，靠这种流量啊去吸引别人来看我的视频啊，所以就是抱歉啊，而且他们还有一个孩子，对吧？就两个人有个共同的孩子，最终呢，反正我希望他们就是还是心平气和的，为了孩子的未来啊，去谈一谈这个事情啊。反正我是不想聊这个事情啊，好吧？那我现在就聊聊分享一下最近的生活啊。其实谁没有烦恼呢？对吗？每个人都有烦恼啊。你有你的烦恼，我有我的烦恼啊。在这边呢，这段时间我主要的烦恼啊，还是在这个看病上面啊，就是我们说生活习惯方面啊。那个我最近呢去约了那个医生啊，看病，然后呢，医生是个非常有经验的医生啊，大概有70-80岁了啊，头发都没有了。但是呢，那个人就非常的和蔼啊，就我们的说法，应该他就是一个老专家，对吧？就肯定是个老专家。因为在我去看之前啊，他的助理就给我连续3次啊给我发邮件说，你不要忘了时间啊，你会不会准时到？如果你不来，你把这个预约要让给别人啊，就可能这个人的这个预约他很难啊，应该是个老专家。然后我也不会说西班牙语，是吧？所以就是，我是用英语跟他交流的啊。他打字的这个方式啊，还是就用一个手指这样敲键盘的，所以就是，应该来说他跟我有几个时代了，对吧？就是像我爷爷这样的人了。这个医生态度非常的好啊，就和蔼可亲啊，让我想到4个字是什么呢？就是德高望重。然后呢，他给我就做了检查，要求我去做核磁共振。那么我是买了那个私人的保险的啊，私立的保险。那在西班牙这边看病呢，你是要这个保险公司授权你的啊。那么医生开了单子以后呢，我就等那个授权。但是到今天啊，都10天快过去了。这个核磁共振的授权还没有下来啊，我还在继续等。那我这个病情不是那种特别着急的啊。那如果说这个病情是立刻就要去，人命关天的话，这个效率也太低了，对吧？并且我也打电话给客服啊，也发邮件什么，就来来回回已经2-3次了啊，客服也说啊，确实是他们的问题什么，但是呢，就是没有那个授权啊，没有授权你就不能去医院
做这个核磁共振，做这种检查，你必须要自己付钱，对吧？这还是私立医疗啊，私立医疗，所以这个医疗啊，这个问题还是挺令人就是值得担忧的，对吧？就我觉得呢，这是一种就是你的生活不便利的这种情况。那你说，其实之前在国内啊，什么看医生啊，做检查，真的还是挺快的啊。这个有一句讲一句啊，尤其是像我在上海，真的很方便啊，有好多医院可以去选，对吧？这个我觉得是一点。说实在的，我也经常觉得啊，就是在这里会觉得有时候有点不知道啊，有点不知道就是未来的这种感觉，有点迷茫的感觉啊。首先呢，我的这个西班牙语啊，我以前我也说过，我说我西班牙语不怎么好啊，我这段时间也去上课了啊，上了一些课，但是效果说实在的也不怎么样啊。一方面，上课的人也不少，对吧？那老师也不可能就专顾着教你。另外一方面呢，确实我觉得是我自己的问题，我也不是很努力啊，可能人到了这个岁数啊。还就是反正是我自己的问题吧，我觉得有一些惰性啊，就真的，我确实也花了一段时间、一段精力去学了啊，但我讲来讲去只会说这么几句，还是好像跟没学差不多。这个真的有点。当然有些单词就是我可能看到啊，我就知道，对吧？我也知道，或者我听到一些什么东西，我大概能知道什么意思，但是你让我完整的去说啊，我真的还是做不到啊。那么语言这个问题啊，现在也已经4月份了3月份了，时间过得很快，所以真的这个就会让你觉得啊，有点失落的感觉啊。但是呢，怎么说呢？有时候吧，就其实你也觉得在这里生活呢。挺简单的啊，就我觉得他们最让我觉得喜欢的一点呢，就是他们这种公共空间啊，就是在大街上呀，或者在什么公交车上呀、地铁站上呀、机场啊、火车站啊，就人跟人之间的这种距离感和人跟人之间的这种温度啊，我觉得挺好的。这里真的是女士和孩子们优先啊，就哪怕是很老的人啊，或者说他是个有钱人，对吧？他们也都会遵守这样的一种尊老爱幼的这种感觉给你啊，尤其是这个对女的跟对这个孩子啊，我多次就看到。超市里面啊，就是女的去结账，然后前面的男的啊就给他让路啊，排开。我一开始我也不习惯，比如说我在马路上，我看到对面有个女的走过来，其实可能就是面对面的这样走路，就正常情况可能就大家就这样走过去，对吧？但现在我时间长了啊，我也知道。就我会先去让前面的女士一下，或者是老奶奶呀，或者是孩子啊之类的啊。就你久而久之呢，你就会养成这种习惯啊。但这种感觉呢，是我比较喜欢的啊。我觉得，就人跟人之间啊，应该是这样子啊，是这样子的。还有呢，就是买东西啊，在这买东西基本上也不用还价，就不用动什么脑筋，对吧？就你基本上是什么样的价格啊，你看了你就去买，也不用担心那个什么缺斤啊，或者秤啊少了，或者说这个东西的保质期啊这种类似的问题。我之前有一次我在超市里面就买了一盒橘子啊，但是是打折的。然后呢，这个橘子就包装上面有一个洞啊，
那个结账的收银员呢，他看到以后，啊，他立刻就给我他去给我跑到里面去换了一盒拿给我，啊，所以他们怎么说呢？就这种细节吧，啊，我觉得真的还是比较人性的啊，我觉得走在世界很多个国家的前面，真的，包括那个像我们亚洲对吧？我觉得日本也算是在这方面算是比较做得好的啊，什么新加坡啊，但我觉得还是啊，跟欧洲还是有差距的，真的有差距啊，这个是不得不说啊。还有一些吧，就是有一些朋友啊，到现在也来问我，他说：“哎呀，他说2025年了，他说我是不是应该移民啊？为了未来，为了孩子啊，或者什么的，反正都有一堆理由吧，对吧？其实我真的想说啊，就我实话实说，我觉得，就是可能很多人他一心想的时候，就没有移民，没有来之前，他一心想的就是，哎呀，我想怎么来。但最后呢，他来了以后，他才发现呢，是有大问题，对吧？就有一堆问题等着你啊。首先就是，说实在的啊，就凭良心讲，我在国内的话啊，我在中国的话，这个我生活的这个水准啊，生活的不管是硬件啊还是软件啊，比我在这儿要好很多啊，这个是事实。那这种落差，对吧？因为我现在岁数也逐渐上去了，可能我在20、30岁的时候，我比较注重这个，对吧？我现在年纪也40多了，所以啊，什么面子啊，或者说一些，就有很多方面吧，包括你说吃喝，对吧？什么东西，这种东西你就没有看得那么重了啊，就每天就能混就混一下啊，就是这样，就生活要求就没有那么高了。说简单一点啊，那么就是啊，你来了以后你会发现，就前面很多年，大部分的时间啊，你心里面很多时间你想的就是一个身份的问题啊。这个不是说你落地了以后你有了身份，或者说你有的人还没有身份，对吧？啊，你就好了啊，你就已经到了重新开始生活了，不是的，就这几年你一直会想到这个，你的居留啊，然后什么长居啊这些问题，对吧？然后这些问题呢，有的人很顺啊，可能一下子就过去了，对吧？那有的人可能就运气没这么好，那么就会有各式各样的问题啊，这些问题有时候真的是让你心累啊。但这种问题呢，你其实在没有来的话，你是不会碰到这种问题的，对吧？啊，那等到我觉得你的身份啊，你的居留啊，真的你换成了什么长居啊、永居啊，或者别的什么了你又考虑到生存竞争，对吧？生存竞争，说句实在的，就中年人来了以后啊，就真的完完全全的要去融入到这个社会里面，然后同样的去竞争去生活，我觉得还是不容易的不容易的。就像我现在我自己我原来是做摄影的我原来做摄影的时候呢，我在中国的时候呢，其实也有很多什么香港朋友或者说本地的一些客户或者是台湾的客户或者新加坡的客户就亚洲那一块的，对吧？他们找我来欧洲拍照片或者有些欧洲的公司他跟你合作很多的，对吧？但是我来了这边以后呢，因为我的语言不行因为在那里的话就是可能我觉得关系就是说你原来的工作的环境，对吧？这个人脉也是有点讲究的不光是语言的问题。那么就是来这里以后呢你又重新开始做这个东西的话，一方面年龄也慢慢大了，对吧？一方面你很难再从头开始你说我去从头开始去这么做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很难的。所以我现在主要在这边我也是靠
投资啊、炒股啊，对吧？就投资金融产品啊这些东西来生活啊。那么当然了，就你说有多爱好这件事情啊，因为那个也挺烧脑的，对吧？就你经常要分析啊，你要看啊，要什么啊？看起来很简单啊，好像你就在电脑面前点点鼠标啊，然后看看手机就行了啊。其实这个市场瞬息万变啊，就你随时还是要跟着节奏啊，要去动脑筋。所以呢，我觉得生存的压力，对吧？这个其实你在哪里都会有这样的问题啊，并不是，我觉得有些朋友觉得的啊，就是，好像，国外人才啊，就是值钱，对吧？就是人工啊，工作很好找啊，什么就到处有适合的啊，真的很难，肯定，就我可以这么说啊，肯定比你就是要在国内找工作要难多了啊，我可以这样讲啊。那么再来说说啊，就大家关心的一个孩子的教育问题，对吧？孩子的教育问题，其实我觉得啊，就是有些人他很担心啊，他就觉得啊，国内的这种教育的风格、教育的形式化，对吧？我不喜欢啊，国内是一种应试教育啊，然后什么可能还有各种各样的不放心的一些问题，对吧？国外好像啊，就是让孩子轻松啊，一种轻松教育。其实，在这边教育啊，真的就是在这边的教育，你必须还是要付出很高的这个学费的啊，你最少要去学什么私立教育啊，或者说那个双语教育，对吧？就像我们这个地方啊，就我们这个地方属于瓦伦西亚大区嘛。那么最近啊，他们投票，他们说呢，在这里呢以后，官方语言啊，就是在这一块地区以后用的官方语言，就不管是学校里面老师上课讲话啊教课，对吧？或者电视里面，或者什么马路上贴牌子，啊，他们全要用这一块地方的本地语言，啊，就是瓦伦西亚语。那么西班牙语啊，它不是瓦伦西亚语啊，这又是另外一种语言，对吧？所以呢，就是你的孩子啊，如果在这里，你就只能要学这种本地语言。但这个本地语言，除非你一直在这片地方，对吧？就这块地方，不然的话，你如果去别的地方啊，你说我去马德里了，明天啊，你就这个语言就用不到了，对不对？那么学校教学质量也是的啊，我也看到很多就是家长吧，就各种各样的一种评价对这里的学校，对吧？公立的学校啊，大部分呢就大家都直摇头啊，那个评价很可怕啊，就有的说啊，就是说什么学生什么只知道啊，就是抽那玩意啊，还有什么性生活啊，什么乱七八糟的，对吧？反正就写的啊，就很吓人。有的家长也很愤怒啊，就很愤怒。那确实啊，这种私立学校和这种国际学校吧，对吧，都好一点。但私立学校的学费和国际学校的学费啊，这个不是一般的人能够付得起，就负担得起的，对吧？就他们本地人啊，大部分的人也是负担不起的啊，并且呢，因为我去那个就是牙医嘛，我去做那个牙医的这个一些项目啊，那个牙科医院里面那个护士助手啊，医生的助手啊，他们都是那个国际学校毕业的啊，因为他们在交谈这个事情啊，我就知道啊，这里面就是他们几个人全是国际学校毕业的，对吧？就是说你这也是找一份啊，就是普通的这样的工作啊，所以这还有很多问题，对吧？你说孩子啊，他如果出来了，他接受这里的教育了，
那以后啊，如果在这里它发展的不好，那怎么办？你再回到中国吗？是吗？就你要再回到中国的话，那边的教育啊，或者那边的工作氛围肯定又不适应的，对吧？所以这个是方方面面，其实也是很大的问题，不是说，就一定出来了就是好，对吧？我觉得啊，就肯定有的人会想啊，就说你怎么总说一些，就不好的这种方面其实真的就有的是什么，有的是你已经在这里了你就会发现这些问题，对吧？就你可能没有来之前你想的是很好的，你不会想象有这样的问题那样的问题，对吧？就你来了以后你会发现问题。就像我现在其实我人也不是什么很舒服因为我心里面还在想这个医院那个保险公司什么时候给我授权，然后什么时候去医院去做检查，对吧？就人会就是你实际遇到问题了你就会有这样的一些想法吧，好吧？那最后我还是感谢就是支持我的一些朋友们因为老实说我做这个频道自媒体我也不怎么会做我只是就录一些我自己想说的或者说我也是真实的我就觉得这样讲一下，对吧？肯定不是像别人很专业做频道的做这么好呢，所以感谢大家支持，谢谢。